加我东西，哎，没法卖。为什么不能卖？这里不能卖，这是我的东西，没法卖。为什么不能卖啊？我说不能卖。不是你为什么要给我倒了？这里没法卖。那能多少吃？啊？我这不随便都能卖吗？不能随便都能卖。哎，你别，你干嘛啊？没法卖。你不要加我东西，哎，没法卖。为什么不能卖？这里不能卖，这是我的东西，没法卖。为什么不能卖啊？我说不能卖。哎，你别干嘛去啊？哎，你搬我东西干嘛？告他。啊？告他。你给我倒了。不是你为什么要给我倒了？这里没法卖。这不是你能卖的地方。为什么我不能卖啊？也不能卖，这我的东西。谁规定的？我规定的，不能卖这里。赶紧走。等会儿，你损害我东西了啊！损害你东西了。啊，好。不能在这卖。不是你别动我东西啊！我为什么不能动啊？谁让在这卖？你为什么动我东西啊？不让你在这卖。喂，你好，那个我在这摆摊，我的东西被盗了。什么东西被盗了？就是我在这摆摊，他把我一锅饭给我盗了。一锅饭？对。这人在现场吗？对，在现场。对方是干什么？也是摆摊的吗？不是摆摊。在这里卖。他不让我在这卖，他毁坏我的东西。你还在这卖？他是我不知道，他是应该是摆摊的吧？啊，他说我的地方。他说这是他的地方。几个人？一个人把我的一锅饭都给我倒了。女的，你们赶紧出警吧！啊。已经联系派出所了，等一会儿。啊，好嘞。好。哦，我没有动，你别动我东西行吗，姐？不行。你为什么不能？你为什么动我东西？不能在这摆。此刻主播大脑已经宕机了，从来没有遇到过这种情况。不是，这里不是公共场合吗，姐？公共场合，这里你看有卖饭的吗？谁敢上这来卖饭？这是我的地方，那么多工地弄不让别人来去了，你为什么去别人那里？你敢去吗？谁允你谁让你在这摆？来找我就行了。哎，你别走。好嘞。啊，都给我倒了。为啥呀？他说这是他的地盘，我就在门口，我也没干啥呀。我来了，刚卖了3份。好嘞。叫那边把饭给我倒了。谁给你倒了？就是那边卖饭的，都给我倒那里了。那个吃毛啊？没有了，就今天都没有了，他给我倒了，不好意思啊。吃点馍喝点饭就行了。吃点馍喝点饭，行，那免费给你喝了。免费都不好意思。免费，我这一锅红烧肉全给我倒了。你们喝汤吗？这个汤其实挺好喝的，送你了，师傅。不用。正常做生意对吧？那么工地上那么多人，不一定都吃他家的呀。那不能好。哦，我在那边是吧？啊，我在那边摆，他给我倒了，那就太不说理了。我在这里摆，他给我倒了也不应该啊，是吧？你看我这些肉全给我倒了，我昨天买了120多块钱的肉，全是好肉。对。你好，警察叔叔。就是我来卖饭了，我卖了4份饭，然后那边就过来一个女士，就是直接把我端着我的桶就把我的肉给我倒了，到这里了。白衣服的那个。啊。他也过来。啊，他也过来了，就是他为什么倒我东西呢？这个我不让你在这卖。你不让卖，你倒我东西干嘛？对，我不让你在这卖啊。那你倒我东西干嘛？你说了吗？你来了就倒了，有视频。我说不能在这里卖。那你来了就倒的，不是我。居中呀。哎呦。不可以在这里卖。我为什么不能在这卖？警察叔叔，我能在这卖吗？不可以。你得先看有没有承包合同。不可以。是不是这一片他都承包了？警察叔叔，我能说一下我的看法吗？我觉得这个东西对，就是我首先没有跑到他门口去耽误啥或者啥。还有第二点，第二我没对，我知道我没跑你店门口，这第一。第二个，他卖10块，我也卖10块，我不觉得我是在恶意竞争，对吧？而且工地上有100多个人，不可能这100多个人都去他那儿吃饭吧，对吧？大家就是他总有吃够的时候，就好比我卖了这东西，他吃个2、3天，好吃腻了。去他那儿吃，对吧？我觉得这是一个合理的，就是我们公平交易，而不是上来就把我的东西给我倒了，这是很不合理啊。对，去哪吃是工人的想法。他想去哪吃他就去哪吃。对，那你不能倒我的东西。对，那你不能倒我的东西。首先卖是可以的，因为没有承包合同，我们
公安办案也是，私下协议我们也，如果那个建设工地有人来证明也可以啊。可以啊，没问题啊，不能在那里卖，那个地方是我们的地方，没有一个卖吧？你们看有在那里卖的，因为我们都商量好，他们和工地上的他们就是领头的干嘛，给他们工人都说好，都在这里吃。跟谁商量的？跟工地上人。跟谁有电话？那没必要说吧？有必要呀，你得证明出来对吧？你得证明，你不是说我有什么合同，我没有合同对吧？那你证明。我不可能随时随地的带着那个东西吧？咱可以提供啊。可以啊。不是说现在必须让你拿出来。比如说工地谁说就是这一方面都归你了。得让人告诉我啊。可以啊。但是就算有啊，也不能盗人家饭。你可以。对，盗人饭是我不对，是我。因为我过去我说你不可以在这卖，你不可以在这里卖，我连着说了好几遍。对，咱这盗饭的问题怎么处理啊？盗饭问题是我不对。那咱怎么处理啊？只要他不在这里卖就可以了。赔偿，我花钱买的东西啊，对吧？你得说呀，你得说。对，赔偿，然后赔偿是第一点，第二点，我以后还会在这卖的，我不认为我做这个事情违法。来，咱得看工地。对，可以，就是我也可以去，我不在工地门口也行，我跑工地跑着，我离工地远一点也可以嘛。对，就是他如果说哪一片不能让我卖的话，就是他有这个协议。我们那一片都不能卖。我去工地南边没问题吧？南边是哪边？那得问问哪一片。对，他看他哪一片吧。对，你反正你在门口。我这边。啊，门口，如果说可以的话，那我就不去门口，对吧？我可以去最南边，对吧？那你为什么非要在我们工地呢？这不是个人的选择嘛，对吧？你不可以在那里。这是一个新工地，我觉得这个人流量挺大的，这是。人流量不大，好多都是回家吃。回家吃就回家吃嘛，我从来没强迫人吃我的东西。对吧？我也不说强迫非要在我们那里吃，人都是自己人愿在哪吃。对，愿在哪吃在哪吃啊，对啊。在那里